大家好，今天是5月17号，星期四。今天大盘的总体表现情况呢，仍然是一个下跌做收的。可以从盘中的表现来看呢，道指、纳指和标普500指数呢，均跌破了200天的均线。可以说，200天均线呢的支撑呢，在今天的盘势当中根本起不到任何的支撑作用。我们先看一下图一，图一呢是道指的日线图，我们可以看到今天收盘的时候呢，已经出现了一根大阴线，这根大阴线呢，盘中已经打穿了200天均线这个支撑位。可以看到，昨天的话呢是三根小的一个下跌的一个阴线实体，那今天呢出现了一个很大的阴线实体，而且是盘中就这么跌破了。可以说从收盘的结果来看呢，我们知道道指呢下跌了1.2%，标普呢下跌了1.5%，纳斯达克呢下跌了2.1%。可以说目前来讲，整个大盘仍然没有出现任何的一个恐慌的一个砸盘的情形，所以说目前的下跌幅度呢仍然是非常小的。我们可以关注道指的12210点，就是前期的一个原突破一个点位的支撑点。那么距离现在的话呢，仍然有200点的下跌空间。我们看一下图二，图二呢就是带来的是 TZA 的日线图。我记得5月8号的节目里呢，我已经给我们的投资朋友已经分析了那么 TZA 的走势图。那个时候的价位呢，应该是在19块3毛多的附近。那么今天收盘呢，已经涨到了22块8毛7。之前我所说的突破点位呢，应该是在21块左右。那么可以看出，现在呢，整个市场的人气呢，通过这个 TZA 的股价的表现上来看的话，市场的人气已经完全的由多头转为空头了。那么在我的这个信号系统的交易软体里呢，给出我的第一个上涨目标呢，就是27元这个阻力位。那么我们知道，大盘呢现在已经跌破了200天均线了。那么盘中有的投资者呢问我大盘什么时候跌到底？我知道在大盘涨的时候我在喊多。那么通过盘中的一些分析来看呢，大盘下跌的时候，我观察到我的2个指标，一个是市场的情绪指标，一个是买卖强度的一个指标。那么在多头市场里呢，情绪指标是在可控范围之内的，是非常平稳的，给出我的一个信号。那么当整个3大指数跌到头肩顶的颈线附近的时候呢，而我的指标呢给出我一个背离的一个现象，就是说卖压重，而且市场的情绪呢稳定。这个时候呢，就不得不让我想到整个这个大盘的趋势呢将要进行一个反转。所以说前段时间呢，我也调整了我的好仓位，而且顺势买入了TZA。在 TZA 向上突破的时候，可以看出整个这个盘势呢，不光是说你当初要买它的，要看整个涨。如果整个这个趋势要是变化的话，我们必须得顺应这个趋势。那有的投资朋友就说我能不能就是说买入股票被套了，我想解套的话，那么从现在的盘势来讲的话呢， TZA 如果要是触到顶部的话，必须得经过3到4天，而且是跳空上涨的。这个时候所相对于大盘的表现情况呢，就是一个跳空下跌的一个整理状态。而且我们知道200天均线一旦跌破的话，会有一个回抽的作用。那么现在的话已经跌破了，回抽的话不可能是说在明天这个行情当中就能反映出来的。可以说 TZA 短期的话还是要涨，大盘呢在短线的话呢还是需要跌的2、3、4天，这样的话呢才能出现一个反弹回抽的一个行情，来挑战200天均线这个阻力点位。那么今天盘中呢，可以说仍然是有很多的强势的股票，比如说谷歌，
今天呢，我就利用我们的2元期权这个平台呢，顺着这个趋势放空，做了一个谷歌的一个 put。那么收盘的时候呢，可以说谷歌在昨天的突破的行情上，今天呢仍然低下了它昂贵的头，收盘呢在624元附近。那么我放空点位是633，可以说这么强势的股票在今天的盘势当中呢，仍然进行了一个回调的一个动作。盘中，明天我们知道 Facebook 就要上市了，所以说今天整个盘中的个股呢表现的跟 Facebook 有关的股票呢，可以说是非常抢眼的。比如说代号叫 FFN， 这只股票呢也是一个网络股，那么今天它暴涨了将近50%，人呢只跌了1分钱 ，QPIC 涨了6%，还有跟 Facebook 有关的游戏开发商 Zynga， 代号叫 ZNGA， 那么今天呢也是小幅上扬，可以说明天的 Facebook 上市呢，对这些股票起到了在消息方面起到了一定的支撑作用。那么我们知道消息方面会有，但是我们的出入场点一定要靠我们的技术点位来进行找寻。好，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巨金华尔街，我们明天再见。